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大脸猫猫姐，欢迎大家来到我的油管频道。我们今天看一下为大家带来了什么样新的知识。预算不够，10款电商卖家必备的低成本微网红营销工具2。Create 提供30天的免费试用期，之后年费为19美元。Formibit Fanbit 是一个将品牌商与 YouTube 网红联系起来的平台。Formibit 的工作原理：品牌商发布产品简介和营销活动细节，然后潜在的网红会提交方案，阐述他们可以为产品或促销提供什么样的创意视频。之后，品牌商可以选择最感兴趣的方案来展开合作。品牌商注册和发布产品简介是免费的。当品牌商选择了一个网红，达成支付条款的相关协议，在该网红创建内容并发布后， Formibit 会收取 10% 的服务费。Tweetdeck 是一个 Twitter 账号管理工具，同时它的部分功能可以帮助你研究潜在的网红。借助 Tweetdeck， 你可以看到一个账号有多少粉丝，以及他们有多少个 Twitter 列表，这是衡量粉丝眼中网红价值的一个很好的指标。Tweetdeck 还有一个搜索工具，可以帮助你找到基于标签或关键词的推文。当然，你可以在 Twitter 上用平台自带搜索功能做这个，但是 Tweetdeck 能帮助你缩小搜索范围，只寻找那些高转发、高点赞量或回复量的推文。Tweetdeck 是一个相当省时的免费工具，可以清除搜索过程中那些相关但参与度低的推文。Tribe Group Tribe 自称是品牌商和微网红们之间的自助服务平台，品牌商可以与 Tribe 提供的 Instagram、Facebook 或 Twitter 上的微网红粉丝量3000以上合作，创造吸引人的品牌内容。你只需为自家产品或促销活动做一个简短的介绍，然后邀请网红们提交一篇相关的创意帖子。之后你可以从提交的帖子中挑出中意的部分，那么相对应的网红就会在社交媒体上发布这些帖子，然后你需要付一小笔费用给这些网红们。在 Tribe Group 上建立账号并创建营销活动简介是完全免费的。对于每一篇认可的网红创意帖， Tribe Group 会收取 20% 的服务费。小型商业广告营销活动预算通常在500至3000英镑之间。小节微网红营销的优势在于花小钱办多事，微网红们收取合理的合作费就能帮助你扩大品牌影响力。此外，相关的低成本工具则可以帮助你事半功倍，实现 ROI 投资回报率最大化。